哈喽，洋洋你好，欢迎你来到 Teams 体验咖啡制作。今天呢，我们的任务呢，是一起做一杯咖啡。我可以学习一下。好呀，那我们今天做咖啡的第一步呢，是首选一款咖啡豆。今天我带来了 Teams 的三款咖啡豆。首先，第一款呢是中度烘焙的咖啡豆。第二款呢是我们的深度烘焙豆。第三款呢是我们的意式拼配咖啡豆。那今天洋洋想做一款什么咖啡呢？我很想做一杯热的。 就是很适合今天的气氛。那我们今天就用 Team's 的意式咖啡豆去做一款布置拿铁。按下我们的萃取键，感觉很是醇香的那种。我们 Team's 的特调。 要不你的拿铁你做主，你想加一些你喜欢的材料吗？稍微加一点就是秋天的味道。好主意，那我们就加一些炼乳吧，可以带来带来秋天的一些甜味。那我们要不要再增加点难度，来个拉花挑战？拉花我可以学一下。可以，那我们就来一个最简单的吧。 洋洋，要不剩下的你来。想做什么图案都可以是吗？你只要顺时针拉过去，它就会成为一个爱心了。顺时针拉过去就可以成为爱心。哇，真的是个爱心哎。